喜羊喜虾与头螺，不成的伤空星星多。月亮耶，张张搞他的急着急着的干热闹，急着干着从天降，为的是来把眼神光。星星传，月亮说，嘿，西安的夜市最红火，最丰富，最诱人，吸引的他是见天不拉来光脸。透过了浮云往下看，哦，直觉的烟花又缭乱。哎，卖枣子的正子难，卖烤肉的添木炭，卖凉皮的半条火，卖泡沫的都撇糖馍。哎，卖炒菜的轮开瓢，卖馄饨的就下路少，卖麻食的搓软面，卖羊血的倒好酸，吃的火的汇成一片大海洋，人间的美景胜天堂。三子间一个坦坦一赞等，这个赞赞明等亮晶晶，不知是夜色灯火上了空，还是那天上星星变成夜色赞赞等。哎，要说星星星烦、到了夜色星星馋。西安的吃食很独到，最有名的是羊肉泡，织女星像天长，搁这个银河叫牛郎，牛郎星是身体强，吃羊肉泡沫最内行，他一边吃他是一边讲，羊肉泡大补元气有营养，关键得把沫掰碎，肉汤一煮才入味，吃到嘴里都不用嚼，它的一点一点往里包，香气直往鼻子扑，越吃身上越热乎。这牛郎星吃的香，织女星它是好欣赏。欣赏。都说是啊，咱两个的爱情天长有地久，吃泡沫，都没给我剩一口。吃垮了。哎。月亮它伸这个长鼻子、像吃西安的凉皮子、隔芥末调辣子，淋上的一点油花子、将油醋熬汁子，大料调火去杂子、紫皮酸酸泥子，芝麻酱那个酱米子，菜叶把子那个豆芽子，把那边来看的直流哈喇子，杠杠一身沙巴子啊，没料想这个芥末还是个大字，手下辣料嘴唇子，接着又呛嗓门子，喷嚏大裂一蹦子，哈菜满天空撒的是芥末星星子。夜市的美食人人爱，尝不完是看不够。这一边传统美食腊羊肉，这一边这个灌汤包子下了笼，这一边麻辣火锅飘着红，这一边这个黑米稀饭甜滋滋，这一边仅限有他一窝子，这一边这个四盆羊肉特别串，这一边锅里边蒸捞七三面，这一边臊子冒火龙，这一边肘子拌芥末，这一边麻花地炸油，这一边鸡汤葫芦头，这一边是泡油糕，这一边是凉老板，这一个是刀口锁，这一个是造魔火。星星说啊，要不是改革和开放，咋能有夜市的繁荣和兴旺啊？月亮说，要不是经济发展很富足，那咋能有这好口福嘛？这正是透过夜市办站等，看到了神州在沸腾，生活越过越美满，伟大的祖国彭城院。为给生活添喜气儿，说端快板来逗趣儿，说的是星星月亮逛夜市，到明天请你也到西安夜市品品味儿，品品。